资讯及数位产业是台湾六大核心战略产业之一。科技部辖下国研院半导体中心正式宣布与全球处理器细制材厂商安谋签订专案，未来学术界可以免费取得安谋的处理器细制材，快速提升 AI 晶片设计能量，同时培育高阶人才。那我们希望透过引进 ARM 这个硬体的细制材，那还有他们软体的这一个生态环境，那可以让我们这个 AI 晶片的这个开发，就是学界开发能够更加容易。台湾的制造业非常非常强，可是我们需要更多的设计人才来引导一些新的产品的应用。他们毕业之后其实可以无缝接轨进入所谓的产业界，所以我们这种模式基本上在全世界来说是非常非常难得的。 AI 晶片如今不需要联网也能进行即时边缘运算，市场出现翻译机、诊断机器、智慧语音助理，但 AI 晶片设计复杂度高，涉及大量演算法，硬体架构相当复杂，从头投入研发将耗费大量重复资源。2020年，安谋为学术单位推出 AFA 学研版授权模式。这次与国研院签约之后，台湾学术研究单位可以用更低的门槛加速发展 AI 技术。透过跟国研院半导体中心的合作，我能够 service 全台湾所有的研究单位，再加上本身国研院既有的这个研发动能，所以这样的一个结合会是一个强强的一个结合。当然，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在亚洲首先挑选在台湾会是一个重要的一个实验场域的最主要的原因。英国剑桥大学、美国哈佛大学已经跟安谋完成签订 AFA 专案，台湾国研院则是亚洲第一个签约单位。业者预估有望让台湾产学界提升5到10倍的研发能量。新唐人亚太电视台湾台北报道。